你好，欢迎收看5月13号的大台东地方新闻，我是肖佳慧。首先呢，关心疫情的消息。由于疫情升温，台东又有许多观光游客。台东火车站13号上午加强站内及周边环境的消毒，台东副县长也特地到现场为辛苦的消毒大队精神喊话，希望大家可以一起为防疫做到最好的准备。新冠疫情持续升温，为了防堵扩散以及维护民众与游客健康，13号在台东火车站实施防疫消毒工作。副县长也特别来到现场，感谢防疫消毒大队伙伴的辛劳。之后，虽然我们在台东不像北部这么严峻，但是毕竟很多地方，例如像火车站都是人流最多的地方，许多游客从北部来，都是会透过这地方进入啊。在最严峻的时候，我们确实做好，然后让台东能够顺顺利利、平平安安的度过这个最严峻的疫情期间。那就谢谢大家，也辛苦大家。台东火车站是主要的那个人流的一个地方，因此台东县政府挑几个重点地方，除了火车站，当然还有大家常去的像夜市啊、铁花村，还有一些观光景点，我们都会定期来消毒。那这样的目的，当然主要就是希望说，透过这样的模式，让我们的整个环境这个病毒的感染的程度下降，而让我们台东这边确保它的那个防疫工作能够做到确实。消毒大队在火车站内以及周围进行消毒，椅子、电梯、扶手等等都彻底清洁。全县境内列管331处热点区域，除火车站、机场以及港口外，包括铁花村、夜市等人潮较多的地方，县府将提高预防性消毒频率到每周至少一次，请乡亲们放心。记者陈如台东市报道。